座山，帮我们回家，越过那条河，有我们回家。然后再谈常见的一些问题，为什么有的东西写的东西不入歌？歌词的语言系体系，这个你那个词不对。你比如我见到过一个老先生，每天在我们的诗群里头写律诗，写的四言诗，他居然写出来了前三后四的文字结构。那个东它就不入诗了，那就都是前四后三，前四后三嘛。七律七绝，他居然写去前三后四了，那就完全就是，他写的有他非常勤快，每天写一首，每天写一个那个古典的那个民国呀或者什么的什么那时候的人物啊，蒋介石那些将军们。然后呢，他写完了那首呢，就发到群里的时候，我看他永远没法进步，就他没进入他那套语言系统里去啊。然后再就表达的进程的一个节奏、情绪曲线的这个走向，这个只能自己去体会了。怎么把情，有时候他把那情绪呢最高潮搁前头去了，后面就全部软趴趴了。你得注意到什么时候铺垫的，什么时候得摁住情绪，不能让它起来，什么时候啪一下给干起来。这就是立意啊，动机是不是吸引人？太水的东西就是这样啊。如果我们是为了挣钱写歌，你要什么我给你写什么。你想吃什么菜，我给你做什么菜。我不追求这菜好吃，只要能把你钱收了就行。那这个东西，那就属于职业音乐人干的活。那我估计大心学的人没有人达到这个境界。我们一定是想写给自己留点什么东西的，那就一定要尽量做到自己完美、自己满意的状态。那就挑你觉得有感觉的东西写就行了啊。然后呢，这个讲那个钩子啊，hook 啊。华彩升华的点有没有？一定追求歌里有一个反复洗脑的，像刚才那首歌，我们一起做的梦总是那么好，我们一起走的路还是那么长，啊，那就每段反复要去洗脑，后面又重复好几遍那个，但是太长了嘛，就给切了啊。然后太工整的文字有时候缺乏张力，反而是前面叭叭叭叭很，到后面副歌突然变短了，但是每个词给抻长了。张力就出来了。反过来，前头很短很慢，到后面突然啪啪啪啪啪，那文字就像那机关枪一样，子弹一样打出来了以后，就有反衬，有对比，它容易出张力啊。就是这个升华的这个方式呢，它不全靠词啊，词只占一半甚至还要少，它要配曲子，还要配编曲，就是伴奏的那部分。有的时候它可能靠那几个鼓点把那个。氛围给干起来了，尤其是那个要节奏、要速度那个，可能打句换个方式，那个他就歌就提升了或者降低了啊。但是呢，你那底子呢，那个词呢是你的底子，底子不能太弱了。我记得有我们那时候跳舞听过那个一首英文歌，就最后呢，他特别有张力的那句非常简单，Go away 哒哒哒滴当，Go away 哒哒哒，跳得热血沸腾的啊，Go away 去西边去，这个。这有什么出彩的？但是它配上那个旋律，配上那个伴奏，配上那个，一下子就把情绪给铺搞上去了，非常非常过瘾的，那就过瘾啊！所以呢，精心的设计你那个华彩点在哪？有时候这歌找不到华彩点，那我就看整体是不是是一个氛围形成的东西，整体也不美，那就算了，放弃了就。律诗是很难谱的，尤其是那个四言的诗特别难谱。我做过一首唐诗的一首歌，最后是捏了六七首唐诗搁一块儿，就搞了一首这个一首叫《圣歌大唐》啊。那个呢太短了，你需要反复，因为你就四句嘛，唱完了以后你再唱什么？你再唱一遍，再唱一遍，总觉得就有点别扭哈。然后呢这个。就是诗呢，又是阅读的文字，不是听的文字，很难引发听时候的快感。他是看的时候有快感，听时候没快感，太规整了，节奏很难变化。然后这个，所以尽量不要写那个七言的那个东西啊。宋词呢，宋词的问题就是，它是上下阙的情绪上、事情上，它是肯定发生变化了，但是它上阙和下阙，大多数的词牌上阙下阙的字数是。
对等的，完全对的一样的。我们一样，但是自由诗呢又太自由了，所以你要是写自由诗的那些朋友写歌词的时候，你先得调整你的语言系统，把你的语言系统从诗的语言系统进入到歌词的语言系统，你需要适应一段时间，或者你找那个特别善于把那个零零散散的那个词给整合成歌词的那些好的作曲者也行。我见过那个我们学校有个女诗人，写了一本书的诗，然后被有几首被挑出去谱上曲子，有的谱的还不错，有的谱的就很一般了啊。这个 hook 钩子啊，这个是讲怎么做的，也有张力的。看一个吧，看一首，这是我写过的一首歌，叫《翻过那座山吧，我们回家》。然后这是一个春节，这怎么给它去掉它我是把副歌给搁前头去了，这个实际上是 B 段，然后 A 段是一个遥远的地方，这个荒。这就是那个一个主张，回家，翻过那座山，越过那条河，这都是虚拟的一些困难，一些东西。但是我们要回家啊！每段都配这个，然后前面啰啰啰啰啰很长的，后面突然变短了啊，句子很长，突然变短了，听一下吧。
啊，那歌词呢，差不多就是这么一个搞法。这首呢，就是反复的去强调一个主张哈，翻过那座山，我们回家；越过那条河，我们回家。至于什么理由，慢慢去拿一段，慢慢去一层一层的去说去。家中有。